我又晕倒了。为什么最新受欢迎的都是竖屏的啊？啊，这四个全部都竖屏，只有这个是全屏。啊，我真的会俩工啊，烦死了。那红星火车是热门的还是继续来？不知道什么这个容易冲上热门呢、欸？这个做巨大、欸。我没有想过玩着玩着越赢越多。我觉得可以再大一点。我觉得36已经很痛了。还好吧。